如果我们说真的哈，台湾在防疫方面，在陈时中这个总指挥所带领的角色团队，我们都一直是战战兢兢，不是说我们做得非常好，我们总是要防止各种的破口哈出现。战战兢兢当中会发现，如果我们可以把我们宝贵经验还可以 share 给其他世界各国，尤其是如果我们战备物资也够的话，还可以帮助他们的话。说真的，这是一个说真的找到积极的一两个国家的合作据点，对台湾来讲是外交上的重大突破。来，任大哥怎么看？昨天当蔡英文总统宣布台湾可以用1000万个口罩呢，援助这些包括欧美啊，包括澳洲啦这些相关的国家的时候呢，你知道吗？这个讯息马上在网络上面呢、啊，然后轰出去了以后，好多的台湾朋友说：“我台湾，我骄傲，骄傲到想哭。”你知道吗？因为你要知道，美国的专家本来在那时候过年的时候还说，台湾很可能继中国之后成为世界第二严重的国家。结果没想到，我们现在竟然啊，不仅控制在300多例啊，5个人死亡的这样的一个等于说确诊案例之外呢，台湾经过2个多月的努力以后，我们的口罩从日产188万个，现在可以到1320万个，还不够。各位，这个月即将冲破1500万个，下个月可能冲破到2000万个。我们现在可以回馈世界哦。那么今天刚刚讲到的博流第一个疑似的案例是一个美国的妇女，所以呢，她检验以后呢 ，Church 曾经向世界各国求助过，那么包括美国都需要3天的时间。然后呢，因为急如星火，所以才向我们邦交国台湾那么求助。台湾用5个小时的时间想办法把用飞机立刻再来把检体载到台湾了以后呢，那么火速跟星光医院合作，然后把整个事情全部都解决掉哦。那么，像我们的邦行有余力，像我们的邦交国也好，向世界伸出援手。然后，你知道中共为什么一定会生气？我们欧盟跟欧洲国家总共在这一次1000万里面是排700万个，对不对？嗯哼。3月18号，中共要捐给欧盟200万个外科医疗口罩，20万个 N95 口罩跟5万盒的这个测试剂，到昨天愚人节都还没送出去，你知道吗？嗯。你知不知道欧盟？这一次欧盟的国家里面10几个国家里面，我们第一个送的国家是哪一个？你知道全世界最对不起台湾的欧洲国家是哪一个？意大利，这是最惨的，全世界第一个宣布在 WHO 架构之下把台湾列为中国一部分，断航，直接断航的就意大利。嗯，当时越南跟菲律宾经过沟通以后都护航，对不对？嗯，只有他恶劣，不管怎么沟通都没效。我们为了悲天悯人。第一个捐的就意大利，你知道吗？今天台北市的多隆邦保安宫还捐300万协助他们。我们欧洲捐的第一个是意大利啊。对，因为他最惨，因为他死亡率超过10%以上。哦。我们现在包括意大利、西班牙，西班牙为什么要捐？他们都跟我们没有邦交啊。你要知道，他地方的卫生官员是哭着说，我们的医护人员没有口罩，没有防护衣啊。像这样的情况之下，惨无人道的情况下，我站在。我们悲天悯人的立场，台湾就是要协助他们，很简单。嗯、我们在苦的时候，人家协助我们，像921大地震，全世界来自于那么多人，我们现在有能力了，那我们帮人家一下会怎样？包括我们的友邦，事实上我们的友邦100万个，其实我们之前就在中南美洲买了100万个口罩，给包括巴拉圭、给瓜地马拉，那么包括协助洪都拉斯，包括协助我们的包括贝里斯这些国家，我们圣卢西亚都不是用捐钱就是捐物资，都有在进行，你知道？那你不进行，你知道他们在做什么吗？中共到现在还有空做什么事？透过一些反对党的议员去说，我们可以送口罩、送物资。你认为他想干嘛？他想趁这个机会拿掉你的邦交国啦。那么我不知道捐这些东西给人家，协助人家，一向台湾协助人家都是为了交朋友。嗯，就像美国今天讲的，这就 AIT 讲的，这是真朋友，绝对不会像这一次，已经有人捐了5亿多的新台币给了对岸的中国。台湾的几个宗教团体，包括甚至于包括有这个统一的相关的一个团体啊，还有一些艺人啊，捐了300万个口罩跟防护衣给对岸了。对岸回报的方式是5次军机绕行台湾。嗯，这就是台湾跟中国的差别。